佛法，离苦得乐。尽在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语。各位善知识，《大佛顶首楞严经》的第二卷，现在是讲到十番显见。十番显见的经文呢，在第一卷有两番，就是第一的显见是心，跟第二的显见不动。到了第二卷开头，第一就是第三番的显见不灭，第四番的显见不失，这两番都已经讲过，现在要讲的是第五番，这个科判叫做借成相可还可折，见境无烦无折，显见性离真，或者叫做显见性是离真性，就是把离真呢、加两个字注解出来，是离的真性。这一番如果简单就叫做显见无烦，烦是回烦，例如说这个东西从什么地方来，就回烦到某一个地方去，这个世间的成相都是有来处有回去，可以回烦，只有见性是无烦的，也没有另外可以选择的，那么显示这个见性无烦，就是你的当下本具的真性。那么这个道理文字很长，开头欧南的问法，他是听到前面四番的说法之后啊，他还是不甚了了，所以开头欧南就问说，我虽成佛如是妙音，悟妙明心，缘所圆满，常住心底。他听到前面的话，他虽然是知道佛的说法很微妙的法音启发他，他能体悟到有一个本来自妙的智慧光明的心性，这是本源，这是本来就是圆满的，是常住的，这是本有的真心理地。他虽然听过这个话呀，而我悟佛现说法音，现以圆心引所瞻仰，我现在体悟到佛的说法，以我能圆力的这个第六意识的心，我云可来瞻仰佛的说法，我是可以体悟到有个真心存在，没有错。但是他不了解的地方说，徒获此心啊，未敢认为本源心地，突然获得这个真心，可是我不敢承认他。他说这个真心是我的真心，可是他跟我没有关系啊，他在外边，我的身体跟他配不上作用，
这一点我就没有办法了解了。那么欧然听到这里，他的想法呀，认为真心是有的，可是这个真心跟他现在的身体的这个妄想心的作用啊，是脱离的，是分开的，是在外边另外一个。所以文具解释说，这个时候欧南认为这个真心啊，在他的面前有一个昭昭淋淋的心性啊，好像一样东西摆在外边，那么因此这个真心昭昭淋淋的心性跟他现在的妄想心派不上用场，不能合一。那么真心归真心，我得不到受用，这个原因在哪里呢？我还是不明白。所以他请佛说：“愿佛哀悯啊，宣示原因，把我疑根归无上道，把我的这个疑团的根本把它拔除掉，使我去向到无上菩提道啊，不至于有所阻碍。”我呢这个疑问呢，佛接下去的帮他的解释说，佛告阿难，你等上依缘心听法，此法一缘非得法性。这是佛先直截了当的破执阿难用这个缘力心听法得不到法的真实受用。所以佛对阿难说，你们你执阿难了，等于所有的跟他同类的大听众们，你到现在尚且还是用缘力心，用这个第六意识的妄想心在哪里听法呀？那么既然你用妄想心去听法，缘力心听法，那么所听的法也就变成你第六意识所缘的境界了。此法一缘，法只听到佛所说的法音，那么这个法音本来它是在说法呀，可是你没有了解到它这个法的真意，不能回归自心，而变成这个法，也就是你的缘力心所对的境界是一种沉静，这个法音也变成沉静了。那这样子你听法得不到法的真性，得不到法的真实受用，所以说非得法性，你没有得到我说法开导你的真正的用意，这个法性呢你还是没有得到。看起来听法并不容易啊，用第六意识去听法音，就变成原力的沉静，那就是一根对法尘了，那么这个法尘为沉静啊，没有回归自心，得不到受用。这个情况佛恐怕阿难还是不能了解，所以用个比方来加以说明。接下去说，如人以手指月是人，彼人因指啊，当应看月，看月啊。例如有一个人在晚上看天上的月亮啊，可是这个人没有看到月亮，月亮在哪里他没看到。有看到月亮的人呢，就对这个没有看到月亮的人说，我指给你看，你没看到月亮吗？来，就在这个地方，你看我的手指，我手指指去的那个地方，望手指往前往上看就能看到月亮。我指月只是以你，你按照我的指头应当要去看月。这是比方，如人的人指佛，一手指月，那个手指指月的手指就是佛所说的法，说的法音啊，是人的人就是指阿难跟所有的听众啊。那么你们听到我的说法呀，
你不要只看了我的指头啊，你要忘了我的指头走对的地方，看天上的月啊。鄙人应之当应看月，这个鄙人的人还是上面这个世人的人啊，就是阿难们，你们大家看到我指月给你看，你应当要看指所对的天上的月亮，这样才能看到月亮啊。可是你现在不是这样的，若复观指以为月体呀，此人其为妄识月轮，亦亡其职。如果这个人他不是跟着这个指头去看天上月亮，而看他看什么呢？看这个手指，看手指啊。如果你只看这个手指当作天上的月亮的当体，没有看到天上的月亮，只看到这个指月的手指以指为月的当体，那么这个看月的人没有看到月亮，这个人呢，何但是忘失了月轮，轮是圆的，天上的月亮圆轮，你不但是忘失了，没有看到天上的月，一忘其指啊，我指给你看，你不看天上的月，而来看这个手指，看手指还不打紧啊，你把手指当作天上的月亮，差太远了吧？哎，叫你看天上的月亮，你不看天上月，而来看我的手指头，以手指头当作月亮，那你这个人不但是失掉天上的月轮呢、啊，连这个手指也忘失了。天上的月比真心，真心离体；手指比佛所说的法。佛说法叫你观心呐、啊，体会你自己的真心离体。你现在闻法不晓得回观自心，而已在法音上下功夫，那你就把真心忘失了，没有见到真心，而且把这个法的真意也忘失了。你把手指当月轮，那就是把法当作所缘之境。何以故？为什么我这样子用比方来说明你呢？以所标之为明月故啊，因为你现在以我标示指月的手指当作月亮，把这个手指头当作月亮啊。那么既然如此啊，其为妄指啊，亦复不是明之一暗。你这个人何但是把手指头忘失了，忘失手指头了，而且你这个人实在问题太严重了，连明跟暗都分不出来。天上的月亮是光明的，我这个手指头是没有光明的，你为什么把我的手指头当月了？那么这样子明跟暗你就分不清楚了。天上的月是明的，我的手指头是暗的啊！我指月给你看，你不看月，而看我的手指头，而把手指头当月，这个错得太远了吧？啊！我叫你回归自心，观你的真性，你不观自己的真性，翻过来把我的法音当作你所对的沉浸，这不是啊？真心理性跟妄法都混为一谈，搞不清楚了吗？何以故？为什么这样说呢？借以直体为愿明心，明暗二性无所了故。你这个人真糊涂啊！啊，你就把我的手指的当体当作愿明的体性，我这个手指你把它当作月亮，你把它当作月亮的当体，它有光明性，实际上没有啊。那么这个人已经明跟暗两种体性呢、啊，都无所了知啊。什么是明，什么是暗，你都分不清楚了，多可怜啊！明指真心，暗指妄心，指妄想。
你现在真妄分不清楚，明暗搞不清楚，这还行吗？那么我这个比方说谁呀、我呢，你就是这种人，你一柔丝啊，你我呢就是这种人呐、我说法是指天上的月亮给你看，叫你体会本有的真性，可是你不体会真性，反过来把法音当作你所缘之境，那就是把手指头当作月亮。那么手指头是没有光明的，天上的月亮才有光明。你连明跟暗都分不清楚了，那就是真跟妄完全分不清楚啊！因为真妄本来是两回事，现在你真跟妄混合一起，那完全不了解，这个不是很可怜的事情吗？你这个人对于佛法真是得不到受用的原因啊，这就是根本原因啊。接下去佛再说，若以分别我说法音为你心者，此心自应离分别音有分别性啊。跟阿难说出这个要他体悟真性的这个道理啊。如果你用分别我说法的法音的这个分别心啊来当作你的真心啊，那么你应当要知道这个真心呢、要离开这个分别法音的这个妄想心，另外有一个能分别的本性，这才是你的啊。可是你现在体会不到法的体性，而把法音加以分别，你把你的妄想心的分别当作你的真性，这不是抽得很远了吗？那就是跟前面第二番的主客啊，尘跟空主跟客那个比方啊，你连这个客跟主啊分不清，主人跟旅客都搞不清了。所以拿这个比方再来说，比如游客寄宿丽亭，暂时便去，终不常住，而掌亭人呢、都无所去，名为亭主。就是我前面说过的客人出外旅游，他天黑了到旅社旅店里去休息休息一晚或者是吃饭，那么暂时只住一段时间，晚上在哪里歇息而已了，到了天亮了吃过饭了他就得走了，终究不能常住在旅店里面的，因为他是客人啦。而掌亭的人就是旅店的主人，这个旅店的主人他是掌这个旅店的，掌亭之人亭指这个旅社啊，他都无所去，他不必离开，因为这就是他的家，他就是住在这里，他不必离开。为什么名为亭主啊？因为他是旅店的主人，是这个旅亭的主人啊，他何必走呢？客人要走的不能常住，主人是不走的，客就是比阿难的分别心，那个第六意识的妄想心分别心，主就是比真心自信啊，就真如自信啊，真如自信他是不必走的啊，他无处不在的啊。你不了解这个道理啊，你把客当主，主当客，分为一谈，这是大错误。此亦如是，我前面说的话也就是这个道理啊。若真你心，这无所需啊，亭主旅店的主人比这个真心离体，真心离体是你的真心的话，他就不必离开，他就不必跟随你轮转了，他是树重三季红遍十方，无处不在。那么因此之故啊，那么你现在主客不分，
真妄不分，明暗不分，搞成这个样子，怎么能够得到法的真实道理呢？接下去佛再说，缘何离生无分别心？怎么说要离开这个所对的沉浸之外，如果另外有一个能分别的理性存在，那就是你的真心。现在你不了解这个道理，为什么你还不知道离开生尘之外要另外有能本来具足的能分别的理性？这个你为什么不能体会啊？生是佛所说的法音呢，说法的法音啊，你只是在这个法音上打转，分别这个法音哦，里面说的什么话，讲的什么道理，那你不会去体认你本有的真心，本来没有分别的自性，这个你怎么不去体会呀？有分别的是妄想心，没有分别的本来的理性真心离体，它没有这个分别心，就没有分别心，就是真心理性的了了常知，明明白白，但是它不必用分别。现在你完全用分别心去分别，在生成上在哪里分别？那么本来没有分别的自心，就是天上的月，我的手指头就是这个生啊，你只看到这个手指头，而不看天上月，那个本有自性的无分别性的这个月体，你为什么不去体会呀？死者其为生分别心，分别我容，立诸色相无分别心，柔是乃至分别都无，非色非空，具色离灯，昧为明滴，离诸法缘无分别性。这个说明啊，真心离体不但是不是沉浸的色声香等，也不是这个色的所对的当体的另外一个空，它也不是色，也不是空，也不是色空不二的这个明而不昧的这个离体，你没有办法体会的地方，那还不是真心。下面是详细叙说离开色法生成之外啊，就是在色法生成都不能表现的另外一个明明的明地，外道所制作的明地，那也不是自性，那还距离自性一段时间。死者那个死就是词，像这个道理不但是生去分别生的这个分别心不是真心，其为生分别心，为是单单你这个分别生成的这个分别心不是真心，这个不但不是真心啊，这是对生是生成，不是真心。就是你发心的时候看到佛的三十二相八十种好的这个容貌，那个分别心也不是，那也不是自性，也离开很远。所以分别我容，容是容貌，就是佛的相貌，佛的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前面生是越生成，就是说法的生成来说，你在生成上分别固然不是，就是你出发心见到佛的相貌容颜啊，那么看到佛的三十二相八十种好，那你升起分别，哦，这个了不起，相貌庄严啊，这个相好庄严不是世间的粗拙啊，这个沉浸所能显现。那么你由此发心，可是你这个发心所见的也不是正的，那也是妄想心，那还是分别心。那么就是这个有分别的，对生成分别，对容貌分别的色境。分别我容的容就是色尘，就是色境。这个色境固然不是，就是离开这个色相，要找一个无分别的理性，那用找的还不是，离诸色相，
离开你所对的色尘的现象，啊，那么要找一个没有分别的体性，不是这个样子去找，啊，你要当下体会自己的自信，可是你不晓得体会。这货车上就只有我，在颠簸的路上行驶着，下车时才发现这里的房子宽大干净，比起之前的破烂房子舒适多了。这里的食物营养好吃，比起之前的穷酸厨余好吃多了。这里的同伴活泼可爱，比起之前的孤独一人有趣多了。这里大师傅笑脸迎人，比起那离别时的泪水更让人难忘。庆幸的是我逃离了被宰杀的命运，要不是我食量大，您或许会比较温饱。在这里我也度过了安逸的十个年头，您还时不时长途跋涉，带着年迈的我一起散步聊天。谢谢您让我度过这幸福的童年，也希望您能幸福安康。地藏菩萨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一亿倍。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三十系列暨慈悲施食法会，恭请广护法师主法，日期8月28日星期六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湖尾镇新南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电话05-633-1565 05-633-1565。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上午8点半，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梁皇宝忏暨余伽咽口法会，恭请慈悲法师团共同主法，日期9月19日星期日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湖尾镇新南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电话05-633-1565。